我们看到这里展出的是直十 ME，直十的一个新型号。这个型号跟我们以往的看那个5直10是有些区别的。除了涂装之外它的后面的喷漆口设计做了非常大的改进，它整个喷漆口是朝上，而不是跟之前的5直10一样朝旁边。这样做的好处是大大减小了它的红外辐射面积，让它被这个地空导弹锁定，比如说毒刺这种肩扛式的地空导弹锁定或者发现的概率更小。还有就是它的这里展出的4个吊舱其实是挂了不同的东西，有火箭弹，有空攻导弹，有这个反坦克导弹，还有那边有个方形的，右边小翼下挂了一个方形的舱，其实是电子战吊舱。这个在我们之前在直升机上很少见，直升机都开始搞电子战了。那此外，我们看到它这个弹链是直接裸露在外面的，这样看起来很霸气。当然有个好处是它维修相对来说会比较方便一点。OK。